我们是第5组吃我压灌机。以下我们会讲到机构发想、力学分析、设计与制作说明，还有我的模拟动图。期末专题制作可选择压铝罐或者保特瓶，但由于保特瓶的压灌方式较复杂，制作难度也较高，因此我们选择较容易也较取得的铝罐作为压灌机的主要压灌材料。我们压灌机采全自动化的模式，从送料到压灌皆为程式控制，并搭配 LCD 与压力感测器进行压力监控。我们送料机构的设计是参考自 YouTube 上的所制作的压灌机如影片。影片中透过旋转滚筒状容器的设计，除了可以一次使铝罐一次一个掉入压灌区，还能根据我们的设计，还能根据旋转的次数计算运送的罐量。这种设计有2个优点，一个是送料稳定，一次一个；第二个是节省空间。圆筒状的部分，我们打算用曲目结构来呈现，包含编码器马达可以做到稳定一圈转动的状况。我们的压灌机构以双螺杆进行压灌动作，参考的是以下这个影片。这种设计可以使压铝罐的力量平均分配在板子上，相较于单螺杆压灌，双螺杆可以降低单螺杆压灌时因左右两边受力不平均导致铁板歪掉的风险，并且此种压灌方式的力量也较大。OK， 接下来是力学的分析。我们先从以下马达规格表选出3种马达。假设我们压灌的力量需要60公斤，螺杆的导程是使用2 mm 每 RPM 的，因此透过公式我们可以得出以下3种马达最终的力量分别是317.46公斤、118.70公斤以及97.33公斤。因此，我们采用转速975 RPM 每分钟的马达作为我们的压灌机的马达。而为了得知压一个每分钟可压的铝罐数，我们的运动行程是90 mm， 然后采用的马达就是刚刚计算出的975 RPM 每分钟的马达。线性速度的计算是由马达转速乘以螺杆导程，可得23.5 mm 每秒钟。然后计算出一个行程所需要的时间是2.769秒。假设从送料到压灌的区域掉落一个瓶子需要1秒钟，那我们压一个罐子所需的时间是6.538秒，每分钟就可以得出每分钟压9个铝罐。接下来我们要介绍硬体架构。硬体的部分采用铝几型40公分及20公分的作为主结构，然后中间需要搭载放电池零件的平台，以及压灌机构的马达、齿轮组等还有黑铁板等各种用于压灌的东西。在上下分成了3层，一层是压灌机构，一层作为原本底座的缓冲，接下来下一层则是供大家自由放置
篮子及各种可以承接压好的罐子的东西。那在外包围的部分，我们都尽量用亚克力板把电路跟机构的部分全部都包覆了起来，体现出一种一体化的感觉。毕竟不会有人想要看到电线跟电路都裸露出来的机器。好，我们的操作界面有4个 LED 灯、直播开关、LCD 显示器及一个急停按钮。当电源开启时，急停按钮是打开的状况下 ，LCD 就会先显示 Welcome， 接下来会显示压力感测器当前的状态及当前的压罐数量。电源启动灯也会随之亮起。直播开关开启时，机器才会开始自动压罐。在这个时候，将铝罐丢入送料机构，红外线开关才会有所反应，并驱使送料马达开始运作。送料机构运作的时候，送料指示灯会闪烁直到停止送料。停止送料的时间点就是罐子已经到了压罐机构，并触发了第2个红外线开关。压罐机构就会运行，并指示灯会闪烁到压罐结束。那么接下来要讲解的是送料机构的部分。罐子在进入到曲目结构的半圆体之后，半圆体会再转一圈，让罐子掉到倾斜木板里面，进入压罐机构，完成送料的动作。压罐机构则是在送料的倾斜木板将罐子送到制料区时，触发红外线开关，并驱动马达带动2根螺杆进行压罐。这一趟行程大概在90 mm 左右，让罐子在被压缩后可以直接掉落至下方的除料槽中。程式架构，在程式架构之前，先来看一下我们的电路图。由一个12伏马达驱动，一颗 L98N 带动2颗马达，4个 LED 指示灯。因为我们选用的 LED 的指示灯所需的瓦数比较高，所以使用继电器由电源提供马达，并由电源提供电，并由 Mega 板提供讯号。这是电路图。接下来是程式的部分。程式总共可以分成3个部分来讨论。前半部分为变数的设定，中间为函式的设定，而最后面为 loop 的执行。先来看到变数设定的部分。我们总共有使用 LCD 按钮、指示灯、感测器、红外线、马达等这些装置，所以前面变数就是在设定这些装置的角位设定。接着是函式的设定 ，setup 为初始的设定。然后我们这里可以看到 LCD 这里我有打，当通电的时候会显示 Welcome。然后送料马达的部分，我有使用中段角位，这是因为我们有使用编码马达。然后 Loop 先暂时跳过，继续看到函式，这里有 LCD 的印出，我把它也用函式包起来。然后下面从这里开始都是马达的控制，然后微动触发要停止，我也是包在马达控制里面。这个函式为让编码马达转固定的圈数，然后这里可以直接看到最下面的 PID 控制。当编码马达越接近目标时，
会使速度减少，这样子可以让马达比较精准的转到目标位置。好，我们回到 loop 的地方，在80行的部分为电源灯开启，就是当我们开启电源的时候，经过上面的 setup 初始设定后，会先直接跑到这一行。接着81行为压罐按钮开关的判断，如果压下去了，才会执行下面的动作，就是让压罐灯开启。接着是判断送料区有无铝罐，如果送料区有铝罐的时候，才开始执行送料。然后送料的过程，罐子需要滚动，所以这里有使用 delay 让程式暂缓一点。然后且确定要压一个罐子，所以 can counter 加为专门计数压几个铝罐的变数，这里之后会显示在 LCD 上。接着这个外耳回圈的触发条件为当压罐区的有铝罐的时候才会开始执行。回圈一开始会先执行压罐动作，接着这里会有个压力感测器进行回馈，计算到底它推力施了多少。但是这里是需要测量的，碍于疫情无法实际测量，所以这里先用个简单的公式代替，就是后面这个 analog read 去代替。计算完之后也会显示在 LCD 上。然后若这个施加的推动力道大于某值时，才会触发马达停止。这里是先用1000代替，一样原因也是需要测量。然后停止之后要让马达转回去，直到碰到微动开关就停止，并跳脱回圈，结束压罐流程。これがザ・ワールドだ。